声音有吧？声音有啊，这次是0人直播。好的，要小一点声啊，儿子还在旁边念书，还有，这算是开始了啊，开始了，对，快。这个叫做这个，哦，这里吧，麦克没问题啊，怎么回事？复制，居然还真的有啊，这儿呢，再来一次复制，好嘞，然后赶上了，好，装药盒啊，装药盒，今天要赶快装啊，早点睡觉，一晚上都在上传视频，终于是把咱们会员课的第3期挂上去了啊，就是 AI 课程的第3期。我觉得把这期学完了，应该对大家有一点点帮助啊。当然我希望还是每一期的课程讲完了都能对大家有一点点帮助。吃药了，是的。卡维蒂洛不对，这个叫菲洛地平。小范快高考了，对，是，我也是希望他好好的考吧。现在也没有什么其他可想的了，考完再说。所以最后这几天就是心情平静，对吧？不要有任何的变化。正在做星舰4飞，看什么？好啊，这是一个我也感兴趣的话题。它第一次是上去以后，等于火箭都没点齐就炸掉了。第2次是分离，然后也是控制不了炸掉了。第3次是应该是反正尝试回收了吧，反正最后2个都没回来。现在是第4次，希望能够有些不一样的东西。这个我看看啊，不是说给小范送出去吗？有计划了吗？计划了一下，结果没有成功啊。本来是想去报上海纽约大学和昆山杜克大学，然后都报了名了，但是都被拒绝了，所以现在只能参加高考。对，想老老实实考吧。拉玛3的本地微调后结果不堪入目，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我从来不建议大家去玩这个拉玛3本地微调啊。这个拉玛3的本地微调呢，就真的是跟文革的时候大炼钢铁是一样的，就是基本上炼出来都是废铁啊。这个拉玛3的微调呢，最好还是这个让专业人士到云端去调啊，就是要花一些钱。这个，而且呢，这个就是即使是这帮专业人士在云端调出来的结果，其实也很差。这个因为拉玛3整个训练的时候，他们的数据集的质量非常的高啊，所以呢导致了
这个就是你在补充新的数据再去训练的时候的成功率就很差。现在呢，大家还在摸索，但是不用担心，就是肯定还是会有国内的大模型厂商做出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来。就是拉玛3真正的这个作用呢，不是说你可以抄它的东西，对吧？而是它指明了方向啊，告诉大家说，你用更多的算力，用更高规格的数据集，是可以训练出不一样的东西来的。啊，这件事儿其实才是拉玛3真正的意义。以前说过，先考完再看情况，是的，这个先考吧。考完了以后，没准去参加一些这个中外合办的项目啊什么的。3飞超重，最后刹车失灵，飞船走了。这个好吧，经费有限，618买了个4060 钛，16G偶尔玩玩 AI，能用几年？不咋玩游戏。哎呀，其实我是一直建议大家，如果你不玩游戏，就想玩玩 AI 的话，还是老老实实的去买苹果啊，不要买这种什么4060啊、什么4090这种东西。为什么呢？因为啊，这个4060、4090，它的内存其实还是小，就是它显存小。苹果的话，就是它虽然很贵，但是你就老老实实的买它那个统一内存，那个真的好使。而且我相信苹果应该在可能9月份或者是几月份就会出这个 M4的这个 MacBook Pro， 那才是真正的这个玩 AI 的好东西。咦，对，还剩2个。然后，如果不打游戏，在线租一个算力可以更划算吧？这个事儿呢是这样的，就是你租算力呢，你比如说你现在在 Together 上你去训练4060，8B 的这种模型，几百美金一下就没了，对吧？然后你就会觉得很疼。但是呢，你如果把那个显卡买回家来，对吧？这个你等于平时放着，你就会觉得，哎，这是我自己的，对吧？让它跑一跑，最多跑点电费，你会觉得很划算。这个人的心理问题就是这样的。你要是想把那个70B 去训练一次，这个拉玛3 70B 在 Together 上，我记得好像几千美金，大概1、2千美金一次。但是你想想，你有1、2千美金，实际上也上万块钱了，你还不如买一个电脑在家里放着呢。但是呢，你比如说你花那几千美金呢，可能有个1、2个小时它就出来了。但是你要自己在家呢，第一个那个电脑可能也得值个2、3万块钱，然后第二个呢，就是你可能微调一次需要跑个这个多少来着？大概需要跑个可能很多小时，或者说可能上天了，对吧？就是一两天那么个跑起来，那个是还是很累的。然后另外一个呢，现在其实微调拉玛3的最便宜的方式不是租算力，是使用谷歌云啊，就是它有一个叫 Colab，它可以免费的让大家用掉一些时长。现在很多人去微调拉玛3都是直接在 Colab 上去写脚本啊，然后呢，它就可以自动的把那个就是叫什么东西，就是那个训练工具弄下来，然后把拉玛3塞进去，然后再拿着你的数据集啊进去去做微调，这个事儿是可以干的。啊，微调的事情我准备回头学习学习吧，然后看看是不是有必要做一个课程给大家啊。这个，现在就是你让大模型听话的，基本上是4个步骤啊。第一个步骤是写特别好的提示词，但是这个呢稍微有些难度。然后第二个步骤呢是做这个 RAG 啊，这块呢现在我们已经做得很好，而且相对来说比较好做吧。然后我也在课程里头教了大家怎么做 RAG。然后第3个步骤呢是做这个叫做
Remark 啊，但是这个呢，我现在还没搞定啊，因为国内的 Remark 模型还是不是那么多吧，而且呢，国外的 Remark 模型用起来也比较贵啊，它可以让这个成功命中率的这个可以提升很多。然后再往后呢，就是要微调模型啊，但是今天我又找到了一个新的方法，这个新的方法呢，这个可以让这个大模型输出的效果更好啊。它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对一个任务进行反复的处理，对吧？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就是你对任务进行分解，分解完了以后，让大模型多次处理以后，然后再进行总结，等于自己去做专家系统，这个事儿也可以干啊。但是这个呢，就稍微要有一些耐心了啊。这个如果有兴趣，可以看一看今天的课程啊。然后我看看，呃，来了啊！据说现在最好的还是 GPT-4加 RAG，其实不是啊。这个现在就是单次跑最好用的呢，其实是这个 Cloud 3的 Opus 啊，那个效果非常好。然后这个 Gemini 的1.5 Pro 效果其实也是不错。我现在这两个模型用的都蛮多的，然后 GPT-4也在用。呃，上完这个石老师的圣经课来看吃药，好吧，这个也挺好。所以我说吃药也算吃播呢，啊，这个单独 RAG 效果没有那么好。现在就是有一些系统是，做完 RAG 再做这个叫做Remark，然后呢再做这个叫做一定的微调啊，这个现在应该是就是单次回答的效果最好的。但是，你通过这个反复的使用提示词，然后进行这个叫做什么呢？专家系统搭建啊，这个现在也可以达到非常好的效果。但是这一块就要稍微麻烦一些了啊，这个后面可能再会有一些课程来去教大家怎么玩这个事情。所以现在看呢，可能未来的职业啊，就不是程序员啊，未来的职业呢，有可能是这个叫做agent 设计师啊，可能这样会出现一种新的职业。而 agent 设计师呢，就是他并不要求你程序的能力有多强，对吧？你不需要背类库，不需要去记很多这样的东西，但是呢，你需要这个就是逻辑很清楚啊，这个事儿是没有办法。就是其实程序员真正考的是逻辑啊，不是别的啊。手里有8块32G 的 T100，这个够用吗？这个其实就是慢点快点的事儿呗，也不是说不够用。嗯，我觉得如果真的有很好的微调方法的话，最好还是扔到云端去调。而且，你如果真的自己要用这个东西，其实最好的方法是直接对 GPT-4做一些定制啊，那个效果会非常好啊。或者是现在 Gemini 也支持，就是你去上传数据集，自己去做一些事情都是可以的。这两个东西啊，还有这个，对，卡维蒂洛来了，点赞啊！永定门小胖子，很好。大模型通灵师，这个大模型这件事儿，我看今天还有一个人写的文章标题是大模型，对吧？这个怎么说呢？是 GPT-4有心智啊！今天还有人在发这样的文章出来，这个事儿怎么说呢？其实我一直不觉得有心智这件事儿是一个多么神奇的事情。就是我记得我们以前写程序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讲法，就是呢，如果一个东西看着像鸭子，这个跑起来像鸭子，叫声也像鸭子，那它就是一只鸭子，对吧？所以呢，哦，掉了，三
吹一下就干净了。哎，糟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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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见鬼啊，出来了。对，我新换的这个手托，结果这个手托跟原来不一样，它是网眼状的啊。给大家看看我新换的什么装备。哎，这个东西啊，它实际上是软的啊，这个是在键盘前头有一个，这是鼠标前面的这个。然后呢，这样当你长时间伏案工作以后，这个可以稍微保护一下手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的手啊，这个你看啊，这只手是正常的。这只手呢，这个地方有一疙瘩啊，这个地方有一个特别大的疙瘩，这个玩意儿叫鼠标手，就是当你鼠标使时间长了以后，就会有这个玩意儿啊，所以就是我还是需要一些小的装备来保护一下自己的手。然后对第3片一进来就看到啊，老范的药下掉了，难道我对你的魅力很惊人啊？2、3。然后卡维蒂洛，哎，这个吃药完了以后啊，咱们聊一个小话题吧。什么话题呢？就是中国互联网正在消失。在周五晚上直播的时候呢，有人问我看没看那篇文章啊，但是我没看。这个因为我一般周五的时候都会集中力量去把一天的直播稿写出来，然后结果等我想看的时候，这文章就没有了。后来呢，我是在网上啊，在 YouTube 上看到其他人基本上念了一下这个文章，大概讲什么啊，大概了解怎么回事。然后今天呢，也听了五月散人讲了一下他对这个文章的一些看法。然后呢，等我装完药盒吧，这个稍微专心一点讲啊。然后呢，跟大家讲一下我对这个事情的看法。1、2、3，就是中国互联网上的这些文章都消失了，都不见了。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啊？到底是怎么回事？到底对未来有什么样的意义和这个就是说从简中互联网上到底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这个事儿呢，我觉得作为一个互联网从业者啊，还是有一些话想说。这个散人呢，算是作为一个媒体从业者啊，他原来是记者，但是怎么说呢，在这点上真的是不太认同散人老师的这个观点啊，所以这个要稍微往后一点说啊，这个就是他很多观点我其实是认可的，但是关于这个中国内容消失的事情呢，他这个观点我是不太认可的，但是这个文章写的呢，就是至少按照我在网上看到的这个文章写的呢，其实也不准确啊，这个是有问题的。就是这个内容并没有真的消失掉，就是为什么这样的一个内容会放在这儿说呢？就是这按道理说，这种内容应该偷偷放在这个会员频道里去，对吧？这个，对，我觉得还是想一想，这个内容在这儿说还是不太合适啊，回头放那个会员频道说吧。这个稍微有些争议，而且不是特别安全啊。这个在装药盒的时候，我最后想了一下，我准备悬崖勒马。这个中国互联网内容消失的事情，还是不要在这个公众频道里去瞎讲了。这个是对自己不负责任啊，也是对大家不负责任。我们还是这个讲吃吧，吃播吧，咱们这个还是比较开心的啊。1、2、3、4、5、6、7，1、2、3、4、5、6、7，对。然后1、2、3、4，好啊，成功了，成功了！这个所有的药盒药都装好了。
那么，哎呀，看看大家都在聊什么啊？刚才这个在装药盒的时候，最后悬崖勒马了啊，这个话题不讲了。我看看他在讲什么啊？这个是切药片的装备啊，对，是刚才那个是这样的一个东西，给大家看看啊，是这样。哎，把它打开，然后呢，把药片放进去，扣上，然后这个一个药片就变成2个了。啊，这个有的时候它开的不是那么，就是开的药片不是那么合适，就得切啊。这么晚才装药盒，我本来都说睡了，对我也准备睡了啊，不能再弄了。以后弄药的事情交给机器人了啊，机器人定时把药，给你分好，喊你吃药啊。这个，我们也希望有这一天了。老范是如何发现自己有糖尿病的啊？那是多大的事情啊？这个可以跟大家讲一讲。我大概是在2002年吧，好像是啊，好像2002年发现自己有糖尿病。当时呢是身体不舒服啊，这个渴啊，这个每天晚上就是不停的喝水，不停的上厕所，然后渴，这个然后身体反正就是很劳累啊，浑身都不舒服啊。然后，当时呢正好是想去买一个保险啊，就去保险做体检。结果呢，保险公司特别坏，他呢做完体检以后，只是告诉我说我不能卖给你保险，但是并没有告诉我为什么啊。然后呢，就依然觉得很难受啊，又混了大概可能1、2个礼拜吧，然后就觉得实在坚持不住了。然后当时身上起了一个大疖子啊，很大的疖子，然后呢怎么也不好，这个就跑去医院啊，跑去医院了以后呢，其实在那个时候就心里头有一点儿发毛了啊，因为那个时候，这个大概在前面几天吧，上厕所啊，这个就已经开始有这个烂苹果的味道了啊，就是有丙酮的味道了。到医院自己去做检查，然后医生就当场说你必须留下来住院。啊，我说什么情况？因为当时还比较年轻嘛，身体也觉得还可以。虽然有的时候有一个感冒发烧的，但是从来没想过自己需要去住院这个事儿啊，就是以前就没有住过院啊。第一次说你必须住院啊，后来我说为什么？他说你糖尿病。后来我说我说我大概心里有这个心理准备啊，有可能有糖尿病。他说但是呢，你叫酮症酸中毒啊，这个必须住院。然后呢，你出门的随时有可能就休克，随时有可能死在街上。后来就住院，住了2礼拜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长期用电脑的都是鼠标手，我老早就换了，硬鼠标垫儿和游戏鼠标啊，灵敏度提高，减轻手的压力。我觉得手的压力还是不怎么样啊，十几年了吧，我记得说过，是的。贴吧为什么屏蔽2017年之前的文章啊？这个我们还是不讲了啊。散人早就退订了啊，这个其实也没有什么了。散人，其实我还是蛮喜欢看散人的节目，我基本上是一期不落。对，吃药让头脑变清醒，这个，对，装药盒让头脑变清醒啊，这个事儿不能乱讲。等我回头录一期这个节目，然后吐个槽啊，这个事儿。啊，互联网消失其实代表的是其他吧，公众频道还是不要聊，对，公众频道不要聊了，对。这个散人我是基本上细细看啊，消失就消失吧，总会有记忆的啊，不会的。这个口渴就挺严重了，是的，就是你如果一晚上，口渴，然后喝了水还必须要马上上厕所，比如一晚上起个3、4这种，基本上没跑。但我也见过一些人发现糖尿病的过程就更曲折一些，他们有很多人呢是直接就视力消失了，就看不见了。然后才发现是糖尿病的啊，那个就很危险。像我呢，其实还好，虽然发现了这么长时间，但是，呃，就是自己生活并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啊，除了不能吃很多甜食之外，好东西还是会被这个就不好说了啊。家里有遗传的糖尿病啊，老人们都很讨厌吃药，各种症状反反复复。其实慢性病最忌讳的是讳疾避医啊，老老实实吃药就好了。对，其实我告诉你，好多老人啊，不是忌讳吃药，他们好多是穷。原来我有一个同事，他家里农村的啊，然后就跟我讲说，你知道农村最难的是什么？就是没有保险。啊，然后这个，有各种病啊，就这个没法治。然后呢，他们好多人就是跑到城里的亲戚家里头，啊，拿一点点药回去吃，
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难。他不就城里人最好的就是说你退休了以后还是有医保的，还是有这个退休金，对吧？然后但是你农村的人这些东西都没有，然后就算是你去买那个什么新农合，最后那点钱其实啥也干不了，对吧？这个是没有任何办法的。哪方面观点不错啊？微博那会儿知道这个人看过几篇，其实我觉得散人很多东西是这样，就是他呢还是比较平和的去讲，知道就知道，不知道就不知道，对吧？然后也不会去讲说这个，上来说我就是对的啊，他不会搞这样的，就是因为我比较讨厌那种人，就是一上来我就是对的，所有不认可我的人都是错的啊，这种人是我比较烦的。对吧？你只要上来说，哎，我们商量一下啊，这个事儿行不行？那个事儿行不行？我有一个看法，然后呢，这个大家一起来提意见，一般提这样讲的人呢，我都还愿意去看一看，对吧？一上来就是说这个事儿就是这样的啊，所有不认同的人，你们都是傻瓜啊，这种就算了啊，甭管他说什么东西，我都不会去听。所以散人在这点上呢，还算是比较的，怎么说呢？就是比较的这个谦虚吧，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啊。当人类越来越适应言论审查的话，这个言论审查的事情我们就不讨论了。嗯，没发过言试一试，哎呀，这有什么好试的？这个会被看到的，你看被看到了吧？啊，这个是什么？薅了几个动态血糖仪，准备执行一下基于血糖的健身计划，考验一下自己的血糖系统啊！千万别这么干啊！这个而且是这样，就是人的血糖呢，其实并没有那么精确，对吧？所以这个你千万不要把人的人体作为一个机器去玩啊，那会玩坏了。这个东西是有问题的。想起之前关于国产智能硬件的讨论，如智能手表之类，苹果测心率比较准，国产的没有那么准啊。如果 AI 介入的话，会不会提高准确率啊？这个是这样啊，就是测心率其实都很准，就是苹果也好，这个叫做小米啊，或者是华为都很准啊，这个是没有任何问题，因为测心率其实比较简单。它是什么呢？就是拿一个灯照在你的这个手腕上，然后呢，通过这个明暗的变化，然后来去计算心率。这个最早的时候有一款测心率的软件是拿手机测的，是怎么测呢？就是把手堵在那个手机摄像头和那个闪光灯上，然后呢，它那个软件工作的时候就把闪光灯打开，然后让你的这个闪光灯照在这个手指头上，那个摄像头识别这个手指头的那个颜色，然后靠那个明暗颜色的变化来去记你的心率啊，这个都是非常准的，这个不会有问题。就是真正的不准的是什么东西？是测步数就是我测你到底走了多少步。因为为什么呢？就是我们拿上手表的时候在来回晃，对吧？晃来晃去的时候呢，再加上这个走路，对吧？然后它需要排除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干扰项，才能够把这个步数记出来，对吧？你想你走路一边走路一边甩臂，一边走路一边甩臂，然后有的时候不甩臂，有时候甩臂，然后呢，有的时候还有一些其他的动作，然后这种干扰是比较难排除的这个就是谁都没法彻底把它算准，这个事儿是没有任何办法的。你想咱们以前有人玩过那个机械计步器没有？那个东西是不能戴手上的，那个东西只能戴腰上，对吧？那个就是它里头有一个机械的东西，然后你一走的时候嘎哒嘎哒嘎哒响。就是我小时候好像也不算小时候吧，就是以前有过那种机械计步器但是现在都没有这种东西了，现在都是那个用那个运动传感器做的这种叫做电子的计步器，这个东西其实都不准这个苹果会稍微好一些，就是它的这块算法好一些，而且这个东西跟 AI 没关系，就是你把这个算法调整一下，还是能算准的或者至少算到苹果那个水平还是可以的。动态血糖仪目前还是很贵，是挺贵的，扎上一个那个东西是300多，然后大概能扎几个月。人前两天那个潘尼富过来，我跟他聊了一次，他就一直在扎那个玩意儿。本来我也想扎一次试试，结果一看那价格，说算了，太累了，太贵了。我关注一下散人，感受一下不同的观点碰撞，是这样的，就是有好多时候，就是你还是要有观点要有不同的观点要去吸收。115网盘出了个活动，充450块钱一年会员，如果能够在一年时间里头签到115天，就在一年后返115块就在一年后返500块这个官方送会员还倒贴，老范能不能分析一下这个操作
是什么原因？它是不是想吸引更多的用户，然后倒卖用户的数据给训练 AI 的公司？我觉得你想太多了啊。你有没有想过这样的一个问题啊？首先你充450块钱啊，他存一年利息有多少啊？这是第一个问题啊。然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你的日活跃啊，你比如说你每天都去，然后呢，每天去了以后还看看广告，还点一些里头的游戏啊，没准还哪个游戏你还哪个广告看完了你还买东西了，然后他在你身上挣多少钱，对吧？这是两个问题。然后再想想你过了一年以后啊，你实际签到了115天以后，他退你500块钱啊，这个到底划不划算？啊，你就这么想吧，你充了450块钱以后，到底有多少人、多少比例需要退？其实并不高，因为很少有人能坚持115天去签到，对吧？然后呢，你比如说吧，你就去了115天，那么115天，比如说每天他给你看这个10个广告，假设是这样吧，那你就相当于看了1000个广告，啊，那这1000个广告呢，按照现在的这个价格，大概是值，可能50块钱啊，是没毛病的，对吧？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啊，你这个用了它的网盘啊，用了它的服务，那你说网盘跟服务不要钱吗？也要钱啊，但是它那个钱呢，就是115网盘的性质是影视网盘，就是上头存的是大量的盗版电影，所以它的这个存法呢，就是你一部电影可能存一份然后这个几万人都拥有啊，所以它并不需要存那么多份它最多存2份吧。所以这个事儿它其实是很划算的，这个生意，对吧？然后另外你就想吧，这个你这么多人啊，每天来打卡，每天来打卡，那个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那它的日活是不是上升很多呢？啊，当它日活上升很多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啊，这个叫做这个再去做一个更高的估值，把自己卖掉呢？或者说再去融钱呢？啊，这个才是比较简单朴素的玩法。没有人拿你的数据去训练 AI，你的数据就是垃圾数据，对吧？这个千万不要瞎想，这才是真正的互联网的流量玩法。因为我是认识赖林峰的啊，也跟他吃过几次饭，他原来还想让我去，后来拒绝了他，对吧？就是115网盘的老板叫赖林峰，那真的是一个流量鬼才啊！散人应该搞点吃播之类的，时政，其实也没什么江郎才尽的。这个我们其实讲的都不叫时政啊，包括散人讲的也不叫时政，啊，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你真的是扛着摄像机上战场那玩意儿叫时政，对吧？现在呢，只能是发生点什么事儿了，然后呢点评一下，也就如此了，对吧？至于这个点评呢，散人也讲了，这就是个人观点啊，仅代表个人，你不喜欢你可以不听，啊，也不代表任何其他事情，这个我觉得才是真正可取的点，啊，这个，其实你真的说做时政，你去做这个，找这个最好的嘉宾，找这个最合适的素材，这个其实对这个至少像一般现在这种口播博主来说，要求还是有些高了啊。糖尿病可以算是超级慢性的癌症，其实也没有，你只要控制好血糖，并没有什么特别多的事情啊。不管多贵的国产手表、手环，为了省电都不给你打开实时心率，而这个 Fitbit 这个或者是佳明啊，多便宜的手环都给你开实时的。哎，我记得我以前用过华为的手表哈，然后也用过这个，小米的手环、华为的手环、三星的手环我都用过，他们都是24小时心率啊，没有这个中间差的呀。啊，这个我不确定你这个是怎么算出来的啊。其实我关注的点是过去一些没办法提供好的算法服务的，如果有 AI 介入，会不会提高相关的服务质量？我觉得是这样啊，就是它并不是说算法不好，而是这个 AI 最核心干的活是内容生成啊，内容理解和内容生成，就是至少现在这个 AI 吧，所以一些这种优化类的算法，它其实不是现在的 AI 可以解决的问题。同意楼上观点，散人确实有点儿，其实也还好了。这个你不需要那么多一手的东西啊，因为国外的这些博主谁也没有一手的东西，有一手的就是国内新闻联播可以啊，但是那玩意儿大家又不信。互联网公司两条指标啊，员工的人效比，客户的价值挖掘，想明白了这点，再看他们那么
打折啊什么的活动，就不会有那么多疑惑了。是这个，其实中国的互联网公司是不这么讲人效比的啊，至少以前不讲啊。这个我记得那个谁，张一鸣就讲过，说咱先挣钱，然后再说人效比的事儿。你先让这个利润是正的啊，正了以后，哪怕是说我这个用更多的人挣出这么多钱了，我反正还是正的，我依然可以卷死你。去115网盘很行啊，这个容易和快播一样。其实也没有，就是赖连峰跟政府关系还是不错的。回头看一下绿联发布新品 NAS，你评价一下。这个就没啥好评价，因为毕竟也没有这东西，对吧？我家里的 NAS 是群晖的，啊，这个除非绿联送我一台啊，否则我是不会再去整一个这玩意儿了。这个10个人里面至少签到，这个很少签到115天。对，用脚本会不会被封号那会不会被封号也是未知的。这个其实是这样，就是他还是希望你来啊。这个就是这个东西肯定是能算出来的，就是怎么去算这个最后退多少钱合适。你别看是这个充450，最后退500，你哪怕是充450，退这个600，对吧？它都是划算的，它最后是一个公式是可以算出来的。115这个应该是学以前路由器来的啊，路由器这个，路由器我觉得那个就是骗人居多了。一型糖尿病天生无法生成胰岛素，对。嗯。我记得我小学的时候有一个同学就是一型糖尿病啊，那这真的是可瘦可瘦了啊，弱的不行啊。后来，但是现在大部分都是二型啊，像我们这种胖子都是二型。全天实时心率都有，对，我也印象里都有啊。就是开了以后，其实也不会，就是它是这样，就是我记得我以前用的华为手表的时候呢，是有全天心率，然后呢，真正费电的那个功能是这个屏幕常亮。啊，他们那个屏幕呢，就是它会亮着，亮着以后呢，但是它背光不开啊。你如果抬起手来，那个背光会打开，然后就是你的这个会变得很漂亮，这个是表盘啊。如果这个平时放那儿了，它那个表也是亮的，只是这个没有背光，而且那个图形比较简单。然后如果是开常亮，大概是能用5、6天啊。如果不开常亮的话，大概能用10几天那个电啊。这个电池反正还是比较强的。实时是至少1分钟一次啊，他们5分钟、10分钟一次，检测到你不动就会更较检测一次啊。这个我还真没感觉，我觉得基本上都是一直在动。115搞 P2P 其实运营成本相对能低一些，其实低不了多少啊。他们呢都不是 P2P 啊，他们玩的东西叫 P2SP，就是他自己还是要有一定的 CDN 的能力的，要不然他会很慢。现在京东的快递也有众包啊，没有穿京东衣服的，不知道在物流这一块，京东也开始这个积极压缩成本了。这个不确定啊，这个京东的事情，因为直播的时候刚讲了一条啊，今天本来还想再录一条把他臭骂一顿，结果想一想吧，再让他再发酵2天啊。因为这个刘强东说了，说这个啊，业绩一直不好，又不愿意努力拼搏的就不是我兄弟啊，这个话是在迪拜说回来的，对吧？是遥控指挥还要说这样的话出来，这个真的是挺让人齿寒的。糖尿病遗传啊，据说，但糖尿病是这样，就是至少2型糖尿病吧，到现在为止，其实成病原因是不知道的啊，谁也不知道这东西为什么来。就是怀疑它有遗传性啊，这个就不知道。签到消费广告和产生其他的盈利线索产生的利润比返还的钱多太多了，是这样的。阳光下手环和手表目前还是不太行，其实还好吧，因为手环至少手表都是很亮的啊，手环我觉得也还可以。现在拼多多已经开始侵袭京东了，而且京东现在供应链里也有蛀虫，京东各种蛀虫多去了，对吧？这个没什么好说的。
我的上一辈几乎都是糖尿病，哎，不用害怕。等这个来的时候呢，它自然也就来了。但是如果你的上一辈就是家族有这种糖尿病史呢，你自己吃糖啊、喝酒啊、吃自助餐啊、抽烟啊，就这些东西就最好都忌掉啊。然后呢，多活动活动啊，这个其实还好。刘强东发的那个视频是真的不地道，我觉得也是，就是真不地道。这个，哎，真的是想骂他都没地儿吐槽去啊！这种老板呢，就真的是觉得，就跟刘备一样啊，就那天讲的，说这个叫宁肯我负天下人，莫叫天下人负我，对吧？任何人对不起他呢，都是啊，这个都是有问题的啊。但是他对不起任何人呢，都是他对，而且他还站在大义的面前，对吧？说你们不努力啊，还不是对不起刘强东，是对不起剩下那些努力的人啊。这个真的是比较无耻。我们这里京东之前的重件快递是专门的快递员送的，现在都是安排给通用的，快递员啊送，不管你买的是几箱水还是大冰箱啊，搞得他们怨声载道。大冰箱一般不会，现在京东比如说你买的大冰箱一般就是德邦嘛，因为他们把德邦收购了嘛，德邦送这个东西还是比较擅长的。啊，你让一普通的快递员给你送一大冰箱来，这事儿是不可能的啊。京东在这点上我觉得还是靠谱的。暴饮暴食感觉比较容易糖尿病是这样的，而且吃太多糖也确实不好。感觉京东的物流和售后在国内还是没有第二家，是这样的。这个京东在这块上现在还可以了。刘强东这个和人民的定义有点类似，是散人的极少数观点，我是基本认同的。但是，让我反感的那种人啊，这个不太喜欢秀优越感，在中国的时候，啊，当北京人优越就算了，去了日本，哎，还要当日本京爷啊，这个其实我觉得没什么问题，就是你秀个优越感，对吧？他有的时候他会秀一下啊，我挣了多少钱，对吧？这个我反正每次遇到干这种事儿就去，哎，说你这怎么又凡尔赛了？赶快闭嘴，对吧？也就没事儿了，那他反正也挺开心的。啊，然后这个，但是呢，他有的时候，你比如他也在讲，他是这个首钢电工啊什么的，但是他后边其实是有学历的，他只是不讲而已，对吧？日语说的也挺好，只是平时不讲，对吧？这个其实每个人有他自己自豪的事情，有他自己这个愿意谦虚或者愿意这个什么的事情，你没必要去为这种事儿开心不开心，对吧？现在很多体检都是只看空腹血糖，建议关注下餐后血糖啊，等空腹血糖涨起来了，胰岛细胞已经伤害的更大了啊，这个是真的，就是但是你真正测糖尿病是要去喝糖水或者要吃馒头的，啊，那个是要去测这个餐后2小时、餐后1小时、餐后2小时的。我都觉得现在21世纪管理学满天飞，刘强东还能说出那种话来，哎，这个其实是不叫真蠢啊，他就是这种土皇帝就这样的。中国的很多老板呢，他喜欢自己发明制度啊，这个是中国企业家的一个通病，对吧？从小被人管怕了，然后呢，终于自己当老大了，就一定要自己发明一套制度出来，然后呢，觉得这个所有的管理大师都不如他，对吧？这些人他就这样啊，因为我是见过好多老板都是这样的啊。跟员工称兄道弟的，好像就东子一个人，啊，这种人多去了。但是长这么大的就他一个，大件儿和高值的快递还是专送，我觉得是这样的啊。精面碳水为主食的地方，糖尿病比例高啊，比较高发。其实不是这样的，真不是这样的。这个，你就这么想吧，日本人基本上是叫碳水加碳水加碳水，对吧？他们米饭就面条然后再配俩饺子吃，啊，那就他们天天就这么吃，其实也没什么事儿，而且吃了高油高盐，对吧？你去吃那个日本拉面，那玩意儿的油啊盐啊那重的，对吧？人家也没什么事儿，还都瘦啊。我到日本去发现他们都很瘦。然后呢，这个，现在我的感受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糖尿病可能更多的原因呢是在于这种，
就是你吃的东西还是有问题啊，就是不是那么健康啊，不是那么卫生啊，或者是比如说这个质量有问题啊，这个可能关系会更大一些。这个我记得我得糖尿病的时候是2002年吧，我记得是这样啊。然后呢，就讲说这个当时美国的糖尿病人口大概是5%啊，就是全人口的5%是糖尿病。然后中国的糖尿病人口呢，是经历一个大爆发，然后呢，在这个就是改革开放刚开始的时候，就是89年啊，不是89年，是这个78年刚开始的时候，这个中国糖尿病人口大概是千分之几。然后等到2000几年，就是大家基本上都吃饱肚子的时候呢，这个糖尿病人口呢就快速上升到6%，就是比美国还高。然后呢，这个他们后来为了降低糖尿病人口的比例，然后想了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很巧妙啊，是什么呢？就是提高指标啊。原来比如说餐前到4.6、4.7就算糖就有问题了，后来就改成大概是餐前最后到6还是到几都算是合格的。然后哎，这个数字基本上控制得很好，对吧？他最后搞成这样。所以呢，就是你真的是吃饱肚子，然后大家就会有一些人会得糖尿病啊，这个是没办法。而且现在讲的就糖尿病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尼安德特人给大家人类遗传的一个东西。就是以前说这个尼安德特人跟人之间是不通婚的嘛，啊，或者说这个有生殖隔离的嘛。但是后来发现呢，就是人身体里头还是有一些尼安德特人的这个基因残留的啊。这个里头有一项就是糖尿病，然后还有一个可能是老年痴呆还是什么，就是帕金森或者什么，反正大概有一些这样的病都是从尼安德特人那边传下来的。啊，这个就没办法。啊，甚至后来有很多人说尼安德特人这个身材高大，然后这个脑容量很大，还很聪明，对吧？然后有很多这种伪民族学家还去论证说，到底哪个民族里头尼安德特人的基因占的多一些？这个就比较无聊了啊，那个就属于伪科学的一部分了。感觉国内电商啊，想长久的话，还是当老二老三的好啊。就像陈天桥说的，这个我倒不相信。这个国内的电商最后可能真的是只有那么两三家能够留下来。二甲双胍吃啊，一直在吃，就是这个药就是二甲双胍啊，叫戈华酯。又把我的这个鼠标垫蹭掉了。这个新的鼠标垫。对，宁叫我负天下人，休叫天下人负我，是曹操啊。好吧，那说错了。这个最近有本书挺火，叫《控糖革命》。这个主旨其实是控制血糖波动，降低血管炎症反应。这个我觉得啊，就是每个人呢，最好的是自己活开心啊，不要讲什么控糖、控油、控脂这些东西，对吧？一开始咱们还说，哎，大家吃糖啊，不要去吃脂肪啊。后来说吃这个也植物脂肪，不要去吃动物脂肪啊。现在又都反过来，对吧？其实我告诉你，就是你就开开心心活着。然后呢，在这个草原上奔跑，然后遇到什么东西把它吃肚里，然后再去奔跑，就像这个咱们祖先的那个采集部落一样，那个是可能人的最健康的生活方式。回国养老哪里比较合适？打算，这个每个月花费$2000啊，这个其实不少了。$2000，你可以在这个任何一个大城市都可以活得很舒服啊。这个是，但你说这个如果想这个山清水秀一点的话，这个去比如说云南啊，去什么地方也挺好啊。但是因为真的养老的话，你还是要考虑医疗成本嘛。就是$2000呢够你花，这是没毛病啊。但是你说我还要看病，还要做这些的话，你可能需要跟保险公司沟通一下啊，你在哪儿看病可以报销，这个才是核心的。暗行在有生之年还是有望被治愈的。对，最近好像有一些这样的新闻出来。这个看了日本人做中华料理，炒饭的油盐量是我平时的3倍。其实我告诉你，这个饭馆都这么放啊，你不这么放它不香，它就没人来吃啊。这个事儿是一定是这样。就是如果你按自己家里做饭那个水平去饭馆做饭，他妈你会饿死的，就是没有人来会吃饭的。这个请问老范以后有没有去其他国家退休的打算？类似东南亚这些地方有啊，肯定有啊，这个是有这种想法。有一种节俭基因假说啊，祖先经历过饥荒，后代
更容易储存能量以求存活啊。再加上现代生活缺乏运动和食物丰富啊，得糖尿病的人就会变多。其实基本上也就是5%、6%啊，也就这种水平。刘强东能说出这种话，感觉像是常年处在高位，周围信息摄取和大部分人脱节了，就是这样的呀，就是这样，就是这些老板，你想他也是几十万人的老板，对吧？这个，他后一帮人围着他，每天溜须拍马，这不是很正常吗？华为最可贵的是学 IBM 的管理制度，学得很好，只是那套东西关照员工的没学多少啊，全学了这个效率发挥在压榨员工上。这个中国人向来如此啊。我记得以前讲惠普啊，惠普呢就是 X 理论啊，然后日本公司呢像杰维 C 啊、索尼都是 Y 理论。这个东西是什么意思呢？X 理论就讲的是，就是我们相信啊，这个员工是有自我驱动力的，你只需要这个给他创造好良好的这个叫做工作环境，他就会努力工作啊，这叫 X 理论，叫人之初性本善。啊，Y 理论呢是反过来的，Y 理论的意思就是说，员工是需要激励和鞭策的，你只要不看着他就会偷懒啊，这个叫人之初性本恶啊，日本人一般喜欢考这套东西。然后呢，这个但是差异在哪儿？就日本人虽然是人之初性本恶，不断的会去激励你，不断的会去说你，然后认为你在偷懒，对吧？但是呢，他会什么呢？就是他会就是把你的所有的福利啊什么都照顾得很好，就是他的责任跟权利是一起的，对吧？他有权利，然后他不断的说你，但是呢，他也把你照顾得很好，啊，就真正的家长制。而中国呢是属于是这个他又不管你，对吧？然后他又不停的说你，不停的 PUA 你，等于两头的便宜他都占了啊！这是中国企业玩法，就 X 加 Y 理论。糖尿病和高血压、高血脂其实是无声杀手啊，贵在坚持用药，是这样的，还是要坚持用药啊。糖尿病什么症状啊？最核心的是口渴，叫消渴症嘛。影响身高和大脑发育的，最重要的是幼儿时期的这个营养供给啊。不过这个发现已经是20世纪末才出现，啊，好长一段时间没被重视啊。这个其实你现在看日本人的身高是不矮的啊，就是以前说小日本小日本，你现在像我这个身高去了日本，并不觉得自己很高，对吧？我有1.76米。非运动员之流的啊，不用刻意控，不过量即可。其实还是开心最重要啊，这个是我认可的。用鼠标垫去救手啊，不要用手去救鼠标垫啊，这样，肩膀到手腕啊都是轻松的，好吧？这个还是我觉得我的这个可能还是椅子的高度有些问题，现在坐着不是那么舒服。炒饭喜欢放猪油啊，植物油不香，是这样的。哎，有没有人用牛油炒过饭？对吧？这个我觉得应该会很香。养老，东南亚吧，日本、新加坡、马来西亚都还行。这个这种战云密布的局势，哎，这个就不用想了。这个第一次赶上直播，你肯定不是第一次了，前2天看到过你一次。这个也可以不放那么多油盐啊，做好了，拿喷灯在这个菜上燎一下，也会很香。但这个其实不是那么容易这个掌握啊。就是少放盐的一个核心要素，就是什么呢？就是最后放盐啊，因为人吃到咸味呢，其实是这个在菜的表面有盐就可以吃到咸味。如果你先放盐呢，这个盐就会进到菜里面，然后最后你就觉得不那么咸。所以我现在做菜都是这样，就是炒完了以后，最后呢关了火，临出锅之前撒盐啊，撒一点点，然后稍微再翻一下，然后就出锅了，是不放在里头的。然后我们去看西餐，好多菜其实是没有盐的，然后他给你一盐瓶啊，你要吃多少盐，你自己稍微撒一点就完了，那个是相对来说比较健康的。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你想少吃盐的好方法是什么？就是喝汤，不要放盐，对吧？或者说就尽量别喝汤，因为你喝汤的时候要吃出盐味儿，那个放的盐是非常可怕的啊。来了，看老范吃播来了，大家对早上好，晚上好，哈哈。这个控糖控油久了啊，前2天吃了一个之前很喜欢吃的东西，吃了2口感觉太油了，直接犯恶心。这个我觉得就是已经属于心理开始扭曲了。对，歌手没看啊。
说白了就是国内企业权责不对等，是这样的。而且呢，他干了这种烂事儿以后，他依然招得到员工啊，而且呢，没有受到任何处罚。日本公司不仅给指标，还给方法，啊，再不行还给师傅。对的，就是他真的管你。对，但是国内呢，就是不行我就给你干掉。意大利南部人口5万以下的城市对养老签有优惠，房价低，而且当地是地中海饮食，相对健康。地中海饮食我还是比较喜欢，但是意大利你说意大利语啊，那个真的是一个字儿都听不懂。炒饭重在配料丰富，是这样的。这个有人喜欢用大鼠标啊，我喜欢小一些的，特别轻的鼠标，长时间也不累。也不，我喜欢大鼠标啊，像我都是使用这种，就是这个东西叫什么来着？罗技的MX Master 3啊，这个东西是现在最佳鼠标。喷灯一般家里确实少，是的。牛油炒过，香是很香，但是厨房不好洗啊？是吗？哦，这个倒没想到。起锅的时候才撒盐啊，少吃很多。而且那种粗海盐能够增加颗粒感。我是不喜欢粗海盐的啊，因为为什么呢？就是它杂质太多啊。这个因为海盐里头的杂质是很多的。那个干巴大叔看起来不像40多，我觉得这个真不好说啊。那干巴烂吃那个大叔，我觉得有60多，甚至看着像70的。海盐还是配这个牛排之类的食物感觉才对路。我是后来买了一瓶那个啊，就是里头是粗粒海盐，然后加上胡椒，加上一些香料的那种瓶就是可以拧的那个东西。就是你弄完牛排以后，然后在上头稍微拧一点，甚至好多减肥的人，然后在上头有那个叫什么来着？就是这个水煮菜啊，然后最后也是拧一点，水煮鸡胸肉拧一点啊，效果还是不错的。宁波人饮食是出了名的咸，但是宁波的高血压发病率也不算高。宁波人其实还好吧。我觉得我想想哪儿是人吃的咸呀？就是我以前遇到的基本上就是海水倒灌的地方啊，就是或者说那个地下水发咸的地方，他们吃的饭都特别咸。就是以前上海人吃的东西就很咸，因为上海以前就水咸。后来上海把那个自来水其实也不算改造了，后来上海人习惯了喝这个叫什么呢？喝这个桶装水了以后，他们吃饭的口味就淡下来了。我记得我90几年去上海的时候，或者00几年去上海的时候，那上海人那个家里自来水只能烧开了冲茶喝啊，否则没法喝，那水特别咸啊。然后他们就那个，我记得那时候去上海，早上去那个饭馆吃饭，然后那个上海的大师傅还特别好，哎呀，小伙子，北方人啊，多给你放把盐吧。我说千万别，我说你们上海人吃的比谁都咸，对吧？现在这2年好一点了。有没有可能是姓宁波那边不适应的也就嘎了？这个其实不好说啊，就是有些人他可能就习惯这种生活方式啊。寿司饭一样是，一样的，一般放这个醋啊提味儿，盐少点儿就行了。其实醋里边是有盐的。老范最近关注黑神话悟空了没有？我等着他出来买呢，他不是8月份出吗？然后海胆炒饭啊，这玩意儿能好吃吗？再加上咸蛋黄，放点这个竹笋丁我天，你这玩意儿太不健康了。海胆我是真的觉得一般啊。动物油脂炒饭都香啊，牛、羊、鸡、鸭油太腥了啊，所以没人用来炒饭，好吧？这个盐矿的这个盐配牛排更好啊，也有那样的，反正它就是还是有点颗粒感呗。广东人炒饭唯一秘诀是跳啊，不管放多少配料，一定是这个炒到饭在锅里跳啊，这样炒饭，除非咸了啊，一般不难吃。这个我还真没注意过啊。这个放猪油炒饭是四川人爱干的事儿。讲到撒盐啊，迪拜那个网红烤肉是不是凉了啊？那个是在迪拜吗？不知道啊。东北人吃的也挺咸的，是的。
这个水煮菜配丹山蘸水，丹山蘸水是什么？这个不知道啊，没见过这东西。中国大部分城市自来水都很难喝，其实现在好很多了啊。祖籍是江苏常州，但是我从来没去过。啊，川菜油盐都不错，对，川菜就属于重油重盐还重糖，再加上麻辣，复合的调理啊，里面有添加剂啊，防止粘起来。这是什么玩意儿？不同地域的人啊，都会因祖先的生活方式，呃，对后人的体质会有一些影响。其实我觉得影响没有那么大。我觉得还是一个人自己的这个生活状态，比如说小时候吃过什么东西，或者是以后的一些生活习惯，对这个东西的影响更大一些。海胆炒饭啊，这个刚才看过了啊。徐州的自来水水质也是一个新湖烧2次，肉眼可见的结了一层水垢啊。我们家现在都是用的那个叫什么小米的净水器啊，然后直接生喝，然后这个烧开了以后，因为我们也经常烧了喝茶嘛，然后我那个净水烧水壶用了几年也一点水垢都没有，所以我觉得净水器的效果还是不错的。南北都有比较咸的菜吧。这个江南的腌菜啊，这个其实好多这个都是穷啊，这个做特别咸的最核心的一个原因是可以省菜。新加坡的自来水就好多了啊，这个还没太注意，没喝过。其实可能也喝过，但是没太注意。我前天在想寿司之神握出来的饭团究竟有什么不一样？想了半天，只能想到手汗味儿不一样。这个其实不是这样的啊，这个就是它里头一定是有差异的啊。这个只是差异呢，用现代的这种衡量方法可能很难计算出来，最后就变成玄学了。我觉得全国的自来水水质好的是在广西，其实北京的自来水水质有一段时间还是不错，特别像以前我小时候住在海淀的时候，这个住在清华园里头用的这个玉泉山的水，那个水质是相当的好。这个想过把标志性的痦子点了吗？没有啊。这个不吃麻的人啊，冷不丁吃麻确实受不了。我其实还好啊，我是麻辣都能吃，只是呢吃太多了麻辣了以后会拉不好啊，这个事儿是会很痛苦的。大模型功能更新快，是不是要等它们功能稳定下来再做应用？你等不到啊，这一直在快速前进，所以赶快做应用。呃，感到受祖先的影响，主要是为了生活在和祖先相同的地方，换个地方和饮食习惯就什么都变了，是这样的。长辈喜欢吃咸菜咸鱼，都是小时候穷出来的。对，我记得我小时候去一个亲戚家里，他们说咸鸭蛋，哎呀，然后自己家腌的咸鸭蛋，哎呀，我说这玩意儿好吃，因为我在北京很喜欢吃咸鸭蛋，然后吃了一口，那叫咸啊，咸死。我说你咋把咸鸭蛋腌成这样？他说这样你一个咸鸭蛋就可以多就好多干粮吃啊，对吧？他就省钱嘛。这个是自来水水源都是地表水，这个有点不好。其实没有什么了，就是它都是过滤系统嘛，只要过滤系统做好了就没什么问题。丹山蘸水是云南的一种调和辣椒面啊，这个我还真没试过。蘸鞋底儿都好吃啊，这个真没见过这东西。大部分的吃的好吃的都不健康，健康的都不好吃啊，这个不能这么讲。这个呢叫做离开用量谈危害，都是耍流氓，对吧？所以呢，核心是你到底吃了多少啊？为什么好吃的不健康呢？是因为好吃了的时候你会吃很多，所以就变得不健康了。我们要辩证的来看这个问题啊。玉泉山古代皇帝用水是这样的。先点赞，今天发的 Indigo 访谈特别好。但是这种访谈呢，就很多人都跟我说很喜欢看，但是呢，这个播放数据都很烂。但是也无所谓了，因为长嘛，长了以后的播放数据会下降一些，我是能够理解的。呃，腌制食物最主要的目的是为了食物保存啊，发酵也是因为储存不当而出来的，是这样的。就是第一个是食物保存啊，另外一个
也是为了省粮食啊，省菜啊，为了省菜。我也觉得不错啊，以后经常是你给我，什么叫你给我？咸菜最主要的是可以保存很长时间，如果一直有新鲜的食物，就没必要弄这些啊，这个是这样的。这个你像这个什么，比如各种酱，对吧？这个我记得以前我还看了好多什么那个台湾什么拌饭酱，什么蘑菇酱，买了好多，然后后来就全都放坏了。为什么家里新鲜菜都吃不完，哪有空吃那玩意儿？半生不熟的跑起来，还做出点儿东西，是很重要的能力啊。等基础稳定了，什么都被抢光了啊，这个对，这个东西肯定还是可以去搞一搞的啊。提到咸鱼，小时候上学，我妈还给我带了一盒，蒸过之后，中午一开盖儿，一下午就是咸鱼味儿好饭，这个也是很神奇的啊。这个微波炉这个微榴莲也是这样的，这个就是你猜吃屎吗？跟 Indigo 的对话其实对标的是粘性比较高的观众，这部分人肯定占少数，是这样的。我觉得我跟 Indigo 两个人还是能够碰撞出一些有趣的火花来啊，就我们两个人聊得也挺开心，然后呢，如果你们听了然后觉得很开心的话呢，我也会，觉得挺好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1个多小时，我们是不是就到这里也11点了啊，我儿子明天还要去上学，这个就不跟大家继续聊了。刚买了4080 Super 啊，这个 AI 课程部署本地的知识库和 Agent 啊，这个能否讲讲本地部署？下礼拜啊，下礼拜跟大家讲这个 Ollama 本地安装和这个DeFi 本地安装啊，这个下礼拜去搞，因为但是那个的话，就是如果你不是程序员，可能成功率会不高啊。这个目前看来，饮食习惯最不健康的应该是韩国。这个，哎，这个就别想了，韩国其实也挺长寿的啊，感觉中国几个一线城市只说气候，哪儿比较舒服啊？这个其实上海是比较舒服的，上海要比北京舒服。这个好了啊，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这个感谢大家收看，然后下礼拜天还是不定时开始，也有可能不开始。啊，这个赶上了呢，大家就一起聊天啊；赶不上呢，也别想太多。好，再见，结束，结束。